各位观众朋友午安，欢迎收看10月13号大爱午安新闻，我是林奕婷。今天对于台湾防疫是一个重大转变的日子，暌违了939天，是2年多的时间，终于我们再次打开国门，国境全面解封。今天凌晨0点10分迎来了第一团旅客，由泰国入境，有回国的国人，也有来观光的游客。他们抵台之后采行的就是0+7政策了，而指挥中心也把全球旅游警示从代表警告的第3级降为2级的警示，提醒民众说，虽然可以自由旅游，不过出发之前还是要注意当地的疫情状况。解封少不了要出国游玩的民众，也早早准备各类的防疫物资。原本因为疫情延后结婚的新婚夫妻，决定这时来个蜜月之旅，难掩兴奋情绪。好不容易在上礼拜六结婚了，今天当然是要去度蜜月啦。最期待就是去吃东洋贡，还有去海边玩。已经隔了两三年没有出国了，所以想说，因为政府开放了0+7嘛，因为距离我上次最后一团从泰国回来是2020年3月6号，所以差不多就是2年半的时间。那目前为止报名出国的旅客已经逼近6000人，就是已经缴费了啊。那所以在这2周可以看到市场的反应。也超越我们的预期了。从13号开始，入境改采0+7的隔离政策，免居家检疫，发放4剂快筛，只要持有2天内的快筛阴性就可以出门。这样子改变怎么样？哎呀，太好了，跟以前没有防疫的状况是一模一样的，一点都没有阻隔，非常的顺利。刚好那个延期的班机就是今天到，就是省饭店的钱，还有那个坐车的钱。减少不少搭车隔离的费用，因为防疫旅馆、计程车退场，回归常态经营，取消旅客补贴，改为跳表计费。交通方面更是放宽，只要没有症状就可以搭乘大众运输。那整个动线我们也都做过一点调整啊，所以今天再看一下。那我想在动线的安排上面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了哦。那一些细节的部分，我们再整理一下。暌违900多天，边境解封，指挥中心也将全球旅游警示从3级降为2级，提醒民众出国还是要多加注意防护。大安新闻王怡婷、田志忠、李明华，桃园报道。918强震即将届满1个月，震后修复持续努力，而远在台南的香基志工也没有闲着。这几天呢，他们都待在厨房里面，不断在料理美味的拿手好菜，主要就是要拿来募心募爱，即使自己到不了灾区，也要透过一己长才来帮助灾民。台东县这一次的地震受灾也很严重哈啊，然后上人有认养的4间学校，还有500多间的民宅需要修缮。志工手停不下来，善化联络处厨房一早就抢抢棍。冬瓜铺上豆皮，绑上细线，还要和甘蔗及笋干一起焖煮。控温了，哎，控点外钟啊，控到伊当归暖。祝贺伊个玉帝遐个地动个乡亲吼，吼咱个平平安安、快快乐乐。洛梨、番茄、小黄瓜等切片，搭上海苔白饭，要做成握饭团。姐姐感觉讲好食，阿英哥提议讲叫咱哥做啦。意饭团的一面吼，就是咱嘛是去到花莲的这个营队吼，我看到这个营队这里很饱满，哎，真当像安尼看，安尼看起来足大牌的感觉。输赢输这呢，啊，大家瑞接龙安尼。好吃款的这个迄种素材，啊，料钱诶。60位志工主动加入制作行列，作为花东修缮经费，希望受灾乡亲早日恢复正常生活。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王永洲、邱丽敏、陈和生，台南报道。如素与慈善的结合，还有在花莲有1周1书10日。花莲县政府9月底开始和慈济合作，利用订餐平台，让大家都能够更加便利的找到舒适料理。而现在这个行动啊，更响应到今天1013一人一善，只要用这个平台订一份餐，就会捐出13%的金额送到918强震灾区。又到了书食日，花莲县政府的员工各自来领取预定的餐盒，有越来越多人响应慈济 VO2 书食订餐平台，订一次餐就可以大概可以减少750、780排碳量，我们从食衣住行就可以来推动订零
碳排哦。大家一起让地球更好，让这个整个环境更好。每一餐蔬食都有助于降低排碳量，把善意扩大，还可以帮助0918地震受灾民众。你第一份餐，那我们就捐出13%。这样的一个金额来帮助华东的乡亲店家，还有平台，还有消费者，我们三个呢就一起来付出这样的一份的爱心。你今天订什么？我今天就订这个素食餐，订 Meal Two 酱子肉兔，除了可以做环保，然后吃素食，也能够帮助我们花莲的乡亲。县政府这边就踊跃的响应了，订单已经将近到200多份了。1013一人一善，选择友善环境的饮食方式，点滴累积成无尽的爱心。大爱新闻李玉莲、黄文琪、刘宏志花莲报道。国际消息来看，欧洲的能源又出现了新危机。欧盟为了制裁俄罗斯，逐步禁运石油。不过这个措施还没有完成，运输石油的海运还有陆运路线都接连出事。先是属于海运的北溪管道日前有发生大爆炸，现在陆运的输油管也不知道为什么漏油了。从空拍看到空旷土地上出现一大片黑色油污，消防车赶到现场，周边也拉起了封锁线。那都不我做几件，那那边家们这些事我不比家们这多，的，那要需要专门搞位有大大的一件。从俄罗斯向目的地德国输送石油的德鲁斯巴输油管，在波兰这一段发生严重漏油。Nie wiemy dokładnie, jak kto stoi za awarią, czy jest to rzecz przypadku, czy jest to rzeczywiście akt sabotażu. 欧盟从俄罗斯进口的石油1/3靠海运，另外1/3就是透过德鲁斯巴输油管。这条管线的起点在俄罗斯西南方，连接了从西伯利亚、里海与乌拉山脉的管线，运送石油到欧洲。在到达白俄罗斯后，分为南北两条支线。北线通往波兰、德国，南线途经乌克兰、斯洛伐克、匈牙利等国。这条石油管线全长4000公里，是全球最大的输油管道之一。目前已派出专家前往现场评估情况，也展开修复工作。外界担心这起事件恐怕对欧洲能源安全造成进一步冲击。大爱新闻李玉芳编译。南亚国家尼泊尔一年的雨季终于接近尾声了，不过今年雨下得非常猛烈，过去一星期造成西部省份频传洪水、土石流，有数百栋房屋毁损，还有50多人死亡或是失踪。政府现在紧急救援，不过因为当地很多村庄都在地形相对复杂的山区里面，还有很多座连外桥梁都被冲毁，所以整个救难行动是困难重重。混浊泥水不断往下刷，眼看吊桥就快撑不住。尼泊尔雨季接近尾声，却传出暴雨发威，引发洪患和土石流灾情。西部省份卡纳里是重灾区。There is nothing to eat and no place to sleep or stay. I do not know the status of my wife, son, and daughter. I am completely lost. I am completely helpless.目前罹难人数已逼近40人，另有20多人失踪，数百栋房屋被毁，市区淹成一片。更糟的是，当地河川水位已超过警戒值，随时可能引发爆洪。Now thousands have also been displaced, and a number of bridges have been washed away after the province's Canali River rose to over 12 meters. 民众千层人龙渡河，险象环生。大部分村庄位于山区，地形复杂，加上暴雨不断，救援工作难上加难。目前政府已派出直升机进行空中救援和运送物资。Nepal is nearing the end of its monsoon season, which typically begins in June and ends in October. At least 110 people have died this year in rain-related disasters, according to the National Emergency Operations Center. 官员表示，尼泊尔正面临有史以来最严重的降雨。联合国紧急到重灾区分发食物和药品，协助安顿生活，同时安定灾民的心。大爱新闻综合编译。
人类首度改变天体的运行，这个是美国 NASA 执行的太空任务，要避免彗星撞地球可能会毁灭城市或是引发灾难性海啸的大灾难的可能。这一次他们是以模拟的方式派出了一艘太空船来试试看是不是能够冲撞小行星来改变轨迹，最终这个任务呢是宣布成功，行星的轨迹真的改变了。And now the team has confirmed that the spacecraft's impact altered Dimorphos orbit around Didymos by 32 minutes and therefore successfully moved its trajectory. In other words, DART shortened the 11 hour and 55 minute orbit to 11 hours and 23 minutes.从哈勃太空望远镜看出去，在太空船撞击小行星之后的285个小时，表面喷出的碎片变化，直径160公尺、鸡蛋形状的迪莫佛斯小行星大如足球场。NASA 表示，这个是地球防御的分水岭，也是人类的分水岭，是人类首度改变天体运行。只要及早发现具有潜在危险的近地小行星，就有能力让它偏离轨道。避免对地球造成危害。十月是国际乳癌防治月，每年这个时候，国内外知名人士都会响应来别上粉红丝带。休息一下，回到新闻现场，要带您关心乳癌议题。我是热带雨林，我是地球的肺，我微笑着为你们吸收二氧化碳，提供地球20%的氧气，直到你们举刀挥向了我。如果你们不要害我，地球就能免于气喘吁吁。如果我们再不努力，同岛一命，无人幸免。爱不释手，爱要开口，爱屋及乌，爱之欲其生，爱到深处无怨尤。冰层的快速融化，觅食成了北极熊生存的难题。漫长的觅食旅程，体力不支的小熊往往溺死在中途。当北极都失去北极熊，人类还剩下多少时间？你是哭着来到我的身边的，饿了哭，摔了也哭。我希望你笑得更多，因为不如意是学习的动力。虽然你哭着来到世间，但我希望你笑着迎向未来。每一声震耳欲聋枪响，都在向童年、向希望道别。每一个透显微光的弹孔，都好像晦暗惊惧的眼神。硝烟征战，毁掉的不仅是孩子。
欢迎回到新闻现场。您有白头发的困扰吗？有些人看到自己在黑发里面有一点点白色的，就会很想要拔掉。不过医师提醒哦，千万不要这么做，因为反复的拔头发其实就是在刺激毛囊，久而久之啊，小心会变成秃头。长出白头发是毛囊细胞老化的结果，有些人会觉得不好看，用手去拔它。但医师表示，其实这个行为超级 NG。那反复去拔这些头发的时候，毛囊肯定受伤，造成不可逆的一个现象，那毛囊就会坏死，那坏死之后就不会再长新的，所以本来是白的，到时候拔完之后可能连白的头发都没有。所以我们建议民众假使有白头发，尽量不要去拔它，这样对头皮及毛囊的伤害会减少很多。如果拔掉的话会有伤口的话，那那边的循环血液循环也会有不顺畅的情况出现，所以我们就建议如果真的就是需要的话就剪掉就好。长出白发可能是身体给的警讯，像是两鬓转白，就是肝火旺盛、气血不足；长在头顶、后脑勺，肾气虚弱，平常过度劳累；前额则是因为饮食不均导致脾胃失调。那肾藏精呢？它的奇华在发，容易熬夜，或者是久病的话呢，它的那个肾气就会比较虚弱。压力太大的话呢，整个身体它的气血循环比较差，造成气滞血瘀的话，头皮的循环不好的话，就会有白发或者是掉发。想要延缓头发变白，中医师建议适度摄取黑色食物，像是黑芝麻、黑豆、昆布、桑葚等。更重要的是养成良好的生活习惯，让三千烦恼丝不再找上你。大安新闻王一婷、梁家明台北报道。每年十月都是国际乳癌防治月，这个时候啊，会看到很多人都会别上粉红丝带来响应。今天就要带您回顾这个粉红丝带对抗乳癌的历史，其实已经有30年了。30 years since a visionary woman inspired a global movement. 30 years since she introduced a symbol of hope and inspiration. 30 years, one mission.To help create a breast cancer-free world for all. 别上粉红丝带，粉红色的正向氛围持续累积能量，让乳癌防治的观念在全球各地扎根茁壮。这一切都起于30年前不随波逐流的勇气。You remember back then there was a great deal of attention to AIDS, and people were wearing a red ribbon to call attention and awareness to AIDS. And my mother said that there are more women diagnosed with breast cancer.Every day, then there are people who are diagnosed with AIDS, and it infects 1 in 8 women. We should be doing something to raise awareness for a disease that impacts so many people. 伊芙琳·兰黛1993年创立了乳癌研究基金会，30年来提供了超过$1.08亿资金，目前与全球60多个组织合作，服务在地社区。在美国，虽然筛检普及和人口增加，让乳癌病例跟着上升。但死亡率却下降了43%。The best kind of awareness is awareness that is a call to action, so that people will understand their own risk of cancer and there's because there's so much that can be done to reduce your personal risk. As Evelyn said, it's when one person comes up to you and says, "I saw you on television. I saw your Instagram. You reminded me to get screened. You reminded me to self-check. I did it." 大爱新闻，江玉婷编译。其实世界上还有很多议题要关注，像是饥饿。在西非国家查德，本来就经济相对落后，近几年再加上了极端气候冲击，食物价格不断飙升，导致有数百万人都处在极度饥饿的状态。而这个不只会影响发育，也冲击了年轻生产力。饿到极致，又虚又弱，进食成为负担。小小身躯躺在病床上，憔悴病容，似乎连睁眼都很费力。营养不良是查德当前最大困境之一。干旱遇上30年来最严重洪水，查德食物贵到民众根本无法负担。210万人处于极度饥饿状态，儿童首当其冲。Déjà pour l'année 2021, ce nombre est passé de 1261 enfants à 1700 enfants.
Maintenant, cette année, pendant qu'on n'a pas encore fini l'année 2022, nous sommes déjà à 1700 enfants hospitalisés. 营养不良不止身体机能退化，认知能力也跟着下降，拖垮学业与未来的国家生产力。 Et les études montrent que un enfant malnutri, même s'il est traité avec succès, il a une possibilité d'avoir une baisse de productivité économique de 22%. 联合国统计，全球5岁以下儿童有 10% 因气候灾难严重营养不良，1/3发展迟缓。情况紧急，再不改善，真正一代人的未来都将受到难以逆转的损害。 带新闻刘觉宇编译。近几年，全球都在经历一波波没有尽头的疫情。来看到香港，当地弱势族群和长者经不起这些考验，生活情况到现在都不见起色，所以慈济志工就持续和餐馆来合作，为他们发送餐盒。白饭配上素菜，一个个餐盒打包完成。 香港慈济志工持续与素食餐馆合作，为社区长者发放热食，推素也启发日行一善。好啊，好啊。暌违3年，重新启动的派饭过程中，志工发现云汉屯社区独居长者多，屋内没有厨房。 罗奶奶几年前动了膝关节手术，志工特地送到家。你哋好用心，两次都讲3次咯，两三次，叫我攞饭，我冇能力咯，系嘛？直到张奶奶爱听歌，志工清唱一段逗她开心。曾振邦参与当中，体会到长者无依无靠与无助。 第一，我真系我睇到送饭系一件好有意义嘅事。第二，我即认识到香港老人家嘅一种苦况咯。走过大街小巷，慈济志工作为弱势族群的依靠，身影永远都在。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卢志德、李红梅、谢琴香港报道。 前往社会按脚偏乡关怀长者有没有温饱，也要关心他们的健康状况。北区慈济仁医会到3支石门举办了义诊，医护们是直接走到长者的家中带来了医疗服务。脚头会酸痛，这是脚未晓疼啊，脚未晓疼，啊，无你即马对个酸痛，较艰苦，啊，这会照顾落，有照顾到，有照顾落去。 知道哪里痛，更要确实知道痛在哪里。不论是跪、是蹲，还是弯腰，这卖酸对吧？不受限空间，中医师陈文庆用是扎针，又是拔罐，要缓解老人家的痛。哦，这酸，这疼，这酸疼哈。我给你针灸一下好不？啊，针灸一下，给你拔罐一下。上好。上好。92岁的阿嬷直夸医师针懂她的心。安尼讲好，安尼讲好哈。三支区独居长者多。 慈济仁医团队是一家走过一家，一病痛更要一心。60岁的阿嬷拔掉了19颗牙，无亲人照料，汽水饼干就是一餐。你还要想办法有营养进去，所以你必须就是，如果你牙齿不能咬，你要用煮成稠粘稠，不然用果汁机打，用喝的。卢家人般的叮咛要弥补他的孤单。 中风多年的范阿公，幸福的有妻子在旁照顾，只是太太多年来戒不掉的烟，让医护人员很放心不下，又再多问几句。昨天是1天5根，对不对？他今天开始1天1根，下个月来就不要抽了。走出门诊间。 走进百家门，不忘医者的初心，守护偏乡的健康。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林群杰、黄耀庭、魏国林、周胜宏台北报道。 神经不昧的善行来看到彰化皮头的清洁队日前清运废弃家具的时候，意外发现一个橱柜里面的皮包竟然藏了6枚金戒指。他们赶快找村长来帮忙，最后找到了戒指的主人。他就是这个找我，这一个。谢谢。
打开废弃衣柜，里面有一个旧包包，拉链拉开，看到好几个戒指盒跟红色小布包，一一打开，竟然全是金戒指，有些还附保证书，重量大约1.25万，市价高达90,000元。其实找到金子的几率并不高，因为找到的话就是铜板，还有那个纸钞，找到几率比较多，铜板是最多的。彰化皮头乡清洁队日前清运废弃家具，按照 SOP 先打开确认检查，意外发现6枚金戒指，幸好大型家具清运前都有登记，清洁队委托地方村长帮忙找人。一来就是我种完呀，一来就是讲哇，惊因妈妈吼，这个会甲念讲爱拄啊，就那甲搬厝了嘞啦，啊伊就是讲吼，迄旧啊搬厝了无注意。失而复得，失主感谢清洁队员拾金不昧，把金戒指找回来。大爱新闻彰化综合报道。关心下午天气变化，北部地区温度最高温是25度，降雨几率70%。桃竹苗地区温度最高温是28度，降雨几率高的会来到30%。中部地区温度最高温是32度，降雨几率是零。再来看到云嘉南地区温度最高温是32度，降雨几率也是零。南部地区温度最高温还是32度，降雨几率高一些些，会有10%。东部地区温度最高温是28度，降雨几率偏高，会来到70%。外岛地区温度最高温29度，降雨几率是10%。感谢您收看这节大爱午安新闻，接下来要请您继续锁定大爱剧场《指尖的温暖》，祝您平安顺心，我们明天见。